你见过美丽的蓝色鸟儿在水盆里洗澡的镜头吗？你见过松鼠爬上树去吃嫩嫩的新豆荚的景色吗？还有蜜蜂在蓝湾的花上采蜜的繁忙景色吗？这个视频呢，记录了我在后院闲坐时捕捉到的一些精彩的镜头，这也算是后院的小动物园的一些景色吧，请欣赏。